平常的话都是综合跟旅游居多，像是我这边你看金门马祖我都到处去旅游，到处旅行介绍美景或是开箱商品，生活型 YouTuber 比熊靠拍片累积粉丝，在 IG 也有高人气，他们会看说你的你这留言数多少人，然后可能就是哇就有100多则，然后这个观看率有多少，像这样就是有二十万。好，像这支影片我们是跟那个魔豆车他们厂商合作，然后光拍这一支影片就是大概价位在2万至2万5以上。追踪数、按赞数，还有多少留言？网红的财富密码，关键在流量。跟我们被影响到的人，说声对不起。网红詹姆士恶搞卖场，事后录影片道歉，光是一支道歉影片，不到一天观看数逼近33万，就连PO出的付款证明也有19万人浏览。另外这一支被老板训斥的影片也快冲到10万观看，同一支影片甚至连他老板也PO来蹭人气，行销公司揭秘背后操作手法。 IG 现在的流量其实是没有办法换现金的，但即便他把那个盈利的功能打开，其实这是一个就逆向操作的手法，比较容易让大家看。行销公司后台数据揭秘网红观众群，分析有些网红抱着先红再说的心态，操纵舆论赚声量，除了潜在的业配机会，这名网红詹姆士的 IG 也显示有在直播带货，甚至遭网友起底限动存有下注 APP 并设定 QR code， 遭怀疑引诱网友加入游戏群组，但靠负面消息博人气，不但歪风不可长，而且负面形象一旦建立，厂商恐怕也避之唯恐不及。金星文吴雅婷、洪伟涛采访报道。